12月3日，天气晴好，吉林万科松花湖雪场游人如织。6岁的郭子怡戴好滑雪头盔，在父亲郭瑞的指导下，熟练运用螃蟹走、180度大回转等动作热身。郭子怡年龄不大，但滑雪技巧高超。高级雪道上，她身姿矫健，动作舒展，常引来其他滑雪者的注意。在短视频平台上，小芸豆郭子怡是新晋的流量担当。这个雪季，她穿着京剧服、汉服，在雪道上驰骋的名场面吸粉无数。新雪季以来，郭子怡每天都在刻苦练习，期望自己像苏翊鸣和谷爱凌一样成为专业运动员。我希望站在更大的舞台上为国争光，还有参加更多更大型的比赛，站在更大的领奖台上得了第一名，这是我以后的最大的大目标。郭子怡一家住在上海，练习滑雪需跨越千里之遥。父亲郭瑞是吉林市人，两年前一家人回吉林玩，没想到郭子怡对滑雪的喜爱一发不可收拾，郭瑞也就成了女儿的启蒙教练和跟拍摄影师。近些天，郭子怡每天都要滑行50公里左右，几天前她还测试了直滑降，时速达到71.5公里。郭瑞认为，女儿经过科学训练，随着体重的增长，成绩会进一步提高。冰雪运动一直是我长期以来非常喜欢的运动，也希望呢通过这个冰雪运动啊，把我的这个喜爱，传递给孩子，然后呢也希望他能在体育的这条路上能有一定的收获。近些年，滑雪在中国成为一项时尚运动，滑雪课遍布大江南北。郭瑞介绍，上海也有很多爱好滑雪的朋友。新雪季，他们也都会来吉林体验粉雪。